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9月15号。这一期我们继续聊聊俄罗斯入侵乌克兰，看一看乌克兰战场上也有什么变化。今天是俄罗斯侵略乌克兰的第1301天，也是乌军进入库尔斯克的第407天。双方在前线依然是打得火热波克罗夫斯克前线，俄军被乌军赶出去之后依旧不死心，现在几乎要把俄军精锐都要压上来。根据媒体报道俄军仅有的6个精锐海军步兵旅，除了810旅之外，5个被调到波克罗夫斯克前线，第40、第61、第71和第115，还有336旅，加上空降兵、伞兵突击队以及前来增援的各种后勤保障部队。该地区俄军目前已增至16万人，还有一部分俄军在赶来的途中遭到乌军的伏击，已经永远没有机会到达战场。乌军现在可能是在围点打援。昨天乌克兰军队袭击了俄第35军的指挥中心，俄军中校叫帕沙别科夫化作乌有，成为耗材。乌军的总司令谢尔斯抵达前线，亲自到前线督战这个谢尔斯基到达波克罗夫斯克恐怕在这儿要干大活来一笔大买卖这个媒体报道在波克罗夫斯克前线乌军取得了一场重大胜利，成功歼灭约3500名俄军，并光复了6个地区。这一捷报瞬间成为国际社会关注的焦点，为乌克兰军队在这场漫长的冲突中注入了一剂强心针。这个恐怕也是谢尔斯基亲临前线一个主要原因。乌军此次能够取得如此辉煌的战果，如他们精妙的战术布局和协同作战密不可分。在进攻过程中，乌军充分发挥各兵种之间的配合优势。首先乌军的炮兵部队对俄军阵地进行了精准而猛烈的火力覆盖，为后续的地面部队推进创造有利条件。通过先进的侦察技术和情报，乌军炮兵能够准确锁定俄军的火力点、弹药库以及部队集结地，实施高效打击，极大的削弱了俄军的防御力量。为此谢尔斯基还专门表扬了乌军的这个炮兵部队这个乌军在波克罗夫斯克不仅歼灭3500这个俄军士兵，还俘虏了很多俄军。这些俄军为乌军提供了很多有价值的情报和俄军的坐标。乌军的火箭炮目前正使用这个海马斯系统发射的火箭弹，对扎波罗热和赫尔松地区的俄军军事设施实施大规模的袭击，在梅利托波尔和托克马克传来巨大的爆炸声。乌克兰军队正在轰炸俄罗斯部队的阵地。在这个苏梅州，乌军将占领者赶出了苏梅州北部的阵地。乌克兰武装部队第225独立突击团将俄军从苏梅州北部的防御阵地赶走。据信息资源报道说该资源在其互动地图上更新了数据。据称该部队在俄罗斯入侵东侧的叫新科斯蒂安季夫卡和科斯蒂安季夫卡地区取得了进展。分析人士指出突击部队的成功得益于高质量的计划和进攻组织。该部队并非以完整编制行动，因为同时还在其他地区执行作战任务。尽管如此，乌克兰武装部队仍在继续推进。225团的作战经验将随着时间推移扩展到旅级，这将有助于乌克兰军队取得进一步成功。如此同时据乌克兰武装部队总参谋部的数据在北斯洛伯赞和库尔斯克方向一天之内发生了8次战斗冲突，占领者发动了7次空袭，投下15枚制导炸弹，并进行了114次炮击。这个苏梅州前线乌军解放了新科斯蒂安季尼夫卡以及其东部的多个阵地，并推进至金德拉蒂夫卡附近的河流，俄军进一步被压缩。俄罗斯官方周日表示乌克兰无人机袭击了俄罗斯西北部的基里西石油炼油厂，这是俄罗斯最大的炼油厂之一。俄罗斯方面说击落的无人机残骸引发了大火。这个俄乌双方无人机大战是愈演愈烈。乌克兰无人机针对俄罗斯炼油厂和油气管道发动攻击，而俄罗斯的无人机则在北约成员国被波兰击落。乌克兰无人机指挥部确认袭击了该炼油厂，并表示已经成功实施打击。列宁格勒州州长叫德罗兹登科称基里西地区有3架无人机被击坠落的残骸引发的火灾被扑灭，没有人员伤亡。这个基里西炼油厂是占俄罗斯总炼油量的 6.4%。俄罗斯方面说一夜之间击落了80架乌克兰无人机。另外列宁格勒油罐车及另一处铁路也被乌军破坏。那么泽连斯基对最近乌军取得的战果那也是相当满意泽连斯基在他的
晚间视频里说啊，他说我要特别感谢所有给俄造成重大损失的战士、前线的损失、边境的损失，以及由于我们远程打击而在俄本土造成的损失。最有效、见效最快的制裁是焚烧俄的炼油厂、码头和油库，大幅限制俄的石油工业，就等于大幅限制战争。这个泽连斯基说的非常直白啊，实际上我在昨天节目就说了，帮助乌克兰精确、低成本的打击俄罗斯的这些炼油厂、储油罐、石油管道，甚至连它的油、它的影子船队、它的码头，实际上这个制裁啊更管用，提高乌军啊远程打击的这个精准，对吧？降低乌军打击的这个成本。现在一天1000架这个远程无人机，以后每天3000架远程无人机，是吧？这对俄罗斯饱和攻击啊，就俄罗斯有再多的防空系统也没用。所以帮助乌克兰啊，这个生产更多的远程无人机，降低它的成本啊，这个恐怕这个比这个对俄罗斯实行什么制裁要直接的多。这个泽连斯基说啊，他说俄的战争啊，本质上是石油、天然气以及所有其他能源资源的争夺。他说我感谢乌克兰安全局的特种部队，他们最近在普里莫尔斯克取得了巨大成功，就是那个第2大炼油厂袭击了俄在波罗的海最大的石油码，损失惨重，一切都已得到证实，这对敌人来说是实实在在的。我们的特种部队在监视乌斯基罗加港以及俄通往世界市场的所有其他入口。如今乌克兰安全局的无人机能够在1000多公里的距离上作业，特种部队、无人机系统部队、对外情报局和国防情报局也参与其中。我感谢他们所有人的精准行动。这个泽连斯基专门发视频说这个，那就说明乌军确实自8月份以来啊，7月份以来持续不断的对俄罗斯的这种炼油的这个输送能力，还有它这个港口啊这个运输能力进行精准打，取得了相当好的成效啊，并且啊，泽连斯基还对乌军在战场上这些取得的这个进展也是赞不绝口啊。他说啊，乌军在苏梅地区取得了重大进展，与此同时，俄在哈尔科夫地区遭受重大损失。泽连斯基说啊，他说根据总司令谢尔斯基简报中的信息，苏梅边境战果良好，我们部队继续向乌克兰国界推进。我向第225独立突击团和第71列兵旅的士兵们表示感谢。俄军在哈尔科夫、库皮扬斯克和顿涅茨克损失惨重，他说我们继续在多布罗皮利亚方向开展行动。重要的是，俄的进攻已被我军击退。我要特别感谢第1、第225和第425单独的突击团士兵，以及第79和第82空中突击旅。实际上啊，根据泽连斯基和谢尔斯基的说法，那俄罗斯这个发动的夏季攻势啊，彻头彻尾的失败了，啥也没捞着，只留下了啊一具又一具尸体。那接下来看到这秋季攻势能取得什么样的成果？大概率只会更惨，因为乌军现在是越来越强啊。我们再看看外交以及国际援助啊。首先啊，是说这个丹麦啊，为了援助乌克兰啊，他要绕过20多项法律法规这个障碍，允许乌克兰的这个军火公司啊，在丹麦的叫斯克吕斯特鲁普鲁空军基附近啊，建造一个固体火箭燃料厂，专门用乌军火烈鸟巡航导弹。这个大家也知道啊，你生产这个巡航导弹的这个固体燃料厂，这个是非常高危的。如果在乌克兰生产的话，那俄罗斯的这个导弹伊斯坎德尔或者是无人机沙赫德一旦击中啊，那后果不堪设想。现在人乌克兰人直接在丹麦生产，你普京敢打丹麦吗？为此啊，这个丹麦他要修改，说丹麦政府将使用一项特殊法律，允许其出于国防需求而无视环境和建筑法规。你也知道啊，北欧这些国家环保那是极其苛刻变态。大家还记得那个格陵兰岛吗？那美国特朗普现在虎视眈眈，就处心积虑想得到那格陵兰。那个格陵兰岛上面有很多锂矿，好像还铁矿、铜矿、稀土，很多大国的企业啊，在那都已经跑马圈地，早就签了协议了，但是就是开不了、动不了工，就是因为环保。这北欧人的环保意识，那你想想，你跑到丹麦这儿搞一个固体燃料这个工厂，你第一个要克服的就是环保。所以这个啊，人家丹麦政府为了援助乌克兰啊，那是特事特办，要使用一项特殊法律。这个火点核电站还将暂时不受重大事故风险控制规划的约束，当局承诺将持续监督，并逐步使该核电站达到标准要求。什么意思？就是先建再批，对吧？要赶时间了，边建边批。你说这是都是为了援助乌克兰，丹麦也是豁出去了。这个爱沙尼亚宣布啊，将向乌军提供1亿欧元的军事援助。具体援助什么内容？他说啊，这个爱沙尼亚这非常小的国家，他能一次拿1亿欧元援助乌克兰，这个也实属不易啊。波罗的海3国都是小国，这个绝对是大手笔啊。这个爱沙尼亚的这个总理啊，叫米哈尔，他说欧洲国家的力量
量不足以遏制俄罗斯。泰晤士报援引他的话对此进行了报道。爱沙尼亚总理于9月15号声称他说俄罗斯对所有理性国家都构成了严重威胁。他说过去我们谈论俄罗斯的威胁时，甚至被认为有点偏执，也就是说恐俄症，对吧？你是神经质，你一天到晚宣传俄罗斯威胁论，就这个意思。但现在我们在波罗的海国家波兰和斯堪的纳维亚半岛谈论一切都变成了现实，也就是俄罗斯对欧洲的威胁是实实在在的。但米哈尔指出他说欧洲目前还远未能够在军事上遏制俄罗斯，欧洲实力的加强将需要大量时间。这个跟咱们说的也差不多也就是欧洲他已经意识到了要独自面对俄罗斯了，但是欧洲需要时间，那就需要乌克兰还得顶住这个太阳报报道他说英国海军决定通过一场大象漫步来威慑俄罗斯。皇家海军率领一支由12艘盟国军舰组成的海军舰队，北约试图以此回应俄罗斯和白俄罗斯的军事演习，西方宣传将这些演习称为第3次世界大战的菜谱。皇家海军带领盟友组成令人印象深刻的海军舰队，在普京进行威胁引发第3次世界大战的军事演习以及波兰发生无人机坠毁事件的背景，国防大臣约翰希利谴责俄罗斯鲁莽危险目前所有未有的升级行为。皇家海军的军舰带领令人惊叹的象步游行这是一次针对普京的海军行动和盟友力量展示。这发生在俄罗斯无人机在波兰被击落后的几天内。这个波兰击落了俄军入侵的这个无人机之后波兰也采取了一些措施首先是9月14号，波兰关闭跟白俄罗斯之间的口岸，北约加强东翼防御。这个波兰把跟白俄罗斯的这口岸一关闭后居然让大国也吃了瓜落。这个大国的叫中欧班列，据说有90%多是要经过波兰和白俄罗斯口岸，通过波兰进入欧洲。那这个口岸一关闭，那就对中欧班列影响非常大，要么就改走别的路线，要么就改走空运或者是海运。这个9月14号波兰总理图斯克他在社交媒体上说了，他说波兰国内亲俄情绪增长和对正在经历困难的乌克兰的反感。波兰总理表示，这股浪潮是由克里姆林宫煽动的，是由真实的恐惧和情绪所驱动。图斯克敦促到波兰政治家任务是遏制这股浪潮，而不是随波逐流，这是对整个波兰政治阶层爱国主义和成熟的考验。这个图斯克前几天怼了这个特朗普因为特朗普说这个俄罗斯的无人机是失误是无意中闯入这个波兰领空，但图斯克认为这是蓄意的。这个据说有媒体就是这个民意调查说波兰有很多民众他对这个俄罗斯的无人机侵犯其领空他并不怨恨俄罗斯，反而把矛头指向乌克兰。有人认为这是乌克兰的假旗行动有人就把这个怪罪到北约认为北约的防御它，但是唯独就是指责俄罗斯的反而很少。所以说这个波兰的总理图斯克他就大声疾呼他认为这个是因为克里姆林宫的这些间谍，这些波兰很多人在为他们影响了波兰人的认知。实际上波兰这个近100多年那真是受尽了苏联俄罗斯沙俄的。波兰3次灭国，对吧，都跟俄罗斯人有关。这个波兰这个叫卡廷森林惨案，好像是有2万名波兰军官被斯大林下令处决，这个对吧轰动了世界。波兰人呢不能犯糊涂对吧，要知道自己的敌人是至于跟对吧其他国家一些经济利益那都是小事对吧，要深刻的认识到一旦乌克兰战败，下一个就是波兰。一旦乌克兰抵挡不住俄罗斯，波兰要拿什么跟俄罗斯抵抗？媒体报道说这个针对俄罗斯无人机进入波兰领空后被击落事件，他说波兰已经做好战斗准备，这个波兰人就应该为他历史上3次灭国以及卡廷森林惨案要复仇，抓住这个机会不能再在那儿坐而论道这个波兰的外长希克尔斯基他呼吁什么呢？要求北约认真考虑在乌克兰上空设立禁飞区，并建议北约和欧盟在俄无人机和导弹进入盟军领空之前对其进行拦截。这个我们在以前节目就介绍了对吧，昨天还对吧，北约回应太软，北约就应该抓住机会立马在乌克兰西部划出禁飞区对吧，一切这个航空器导弹无人机只要飞入这个区域全部击落现在这个波兰的外长希克尔斯基正式呼吁。这个特朗普回应
这个俄罗斯非常软弱，这就导致北约的吧？那北约主要是看特朗普，所以这个普京啊，他就抓住了这个北约啊，特朗普啊这些人的弱点，他知道这些人害怕，不敢跟他升级战争，就是穿鞋的不吃脚，对吧？他腰里憋着2颗煤气罐，逮谁跟人来。实际上啊，这个北约只要硬气一点，在乌克兰西部啊划离禁飞区，击落俄罗斯的导弹和无人机，普京屁都不敢放，对吧？这无非就是玩谁胆儿大，不可能因为你在乌克兰西部啊击落了俄罗斯的这个伊斯坎德尔导弹或者是什么，对吧？沙赫的无人机，哎，他就跟你玩核战。这个泽连斯基说啊，准备与北约分享经验，并共同防御做出贡献。泽连斯基会见英国、德国、法国和意大利领导人的顾问，讨论了乌克兰国家愿意分享经验，并为北约共同防御做出贡献的问题，也就是啊，乌克兰要跟北约建立共同的防御圈了。这个泽连斯基啊，在他的电报频道中说啊，俄罗斯不仅没有表现出任何结束战争的意愿，反而不断升级，对欧洲构成真实威胁，甚至向波兰发射无人机，因此必须尽快完成安全保障的。这个波兰啊，更应该这个行动起来，要积极主动，因为啊，按照普京这个搞法，北约的第5条共同防御恐怕也是一纸空文，对吧？这就是温水青蛙。今天派19架无人机进入波兰领空，你们忍，下一次对吧？派一批飞机过去，扔几个炸弹，你们也得再炸你的飞机，还得忍。这个德国媒体啊报道啊，他说大多数德国人担心俄罗斯会袭击欧洲国家，62%的受访者表达了这种担忧，也就是62%的这个受访者认为俄罗斯会袭击欧洲其他国家，28%的受访者认为啊这种情况不太可能发生，49%的受访德国人确信应该立即停止俄向欧盟供应天然气和石油，33%的调查参与者赞成继续进口，51%的受访者支持使用欧盟冻结的俄资产来资助对乌克兰的援助，29%的受访者表示反对，也就是绝大部分人呢，就是大部分人还是支持啊对乌克兰的援助，对俄罗斯的这个制裁。根据美国媒体报道啊，这个特朗普啊终于首次承认俄罗斯是侵略，说特朗普首次称俄是乌克兰战争中的侵略者，这个是破天荒的第一次啊，因为这个特朗普啊他一直坚称这是拜登的战争，这是泽连斯基的战争，对吧？甚至他经常说这是泽连斯基挑起的战争。我记得啊，在这个国会啊，众议院吧还是参议院，这个卢比奥接受质询的时候，有议员就问卢比奥，俄罗斯这是侵略吗？卢比奥好像是环顾左右而言，绕来绕去的，就是不承认，不正面回答。这一回特朗普啊，他说俄罗斯是乌克兰战争中的侵略者。当然了，特朗普说这样的话也没有什么压力，他说不定过2年也改回去，又坚称这是泽连斯基发起的战争啊，这是拜登的战争。这个特朗普说啊，本周双方共有8000名士兵丧生，俄罗斯的损失更大。他说啊，当你是侵略者时，你损失更大，也就是你看变相的说了这个俄罗斯是侵略者啊。这个特朗普的乌克兰特使叫凯洛格啊，他是在基辅举行的这个亚尔欧洲安全会议上，他说啊，如果东印度啊停止对俄罗斯的支持，那么战争啊立即就会，大概就是意思啊。他这个说法首先啊，咱们肯定是似曾相识，就是凯洛格这种表达方式啊，非常这个符合特朗普的一个。特朗普在上台之前是不是天天宣传的就是24小时之内停火，直到他上台之后对吧，他还说24小时之内停火，到现在也停火，对吧？所以这些人喜欢把话说的这么满。这个东印度啊，到底有没有支援俄罗斯？这个我个人是不相信。也就是说，无论是谁，你凯洛格你指控，或者泽连斯基你指控东印度支援俄罗斯，那你都得有证据，就是支援了什么东西，对吧？是武器还是资金还是什么贸易，对吧？你得指出，你得有证据，你就不能平白无故的说。如果是贸易的话，无论是欧盟还是美国，他跟俄罗斯都在贸易，都没有停啊，对吧？这个也说不过去啊。就是说你欧盟还在跟俄罗斯做生意，你这边你不让东大跟俄罗斯做生意，这个也说不过去，这叫强人所难，没道理，对吧？你美国还在跟俄罗斯做生意啊，对吧？你那个美国的那个核燃料还是从俄罗斯去采购吧，他们之间生意并没有断的。所以说啊，如果你要想让东印度跟俄罗斯这个贸易上要缩减或者断掉，那你首先欧盟、美国你要跟人家，包括那个北约国家，你得跟俄罗斯先断，然后你才能要求2个印度，对吧？你自己不断，完了你要求2个印度表率，那这个说不过去，这反而说明你的诚心有问题啊！这是我一个态度啊，就是说，首先无论是泽连斯基还是凯洛格还是谁指控的话，最好有证据，对吧？你把证据拿出来，大家心服口服，这是第一个。第二个，要想这个2个印度啊不跟俄罗斯做生意，那你先的欧盟、北约、美国，你们先跟俄罗斯把业务全停掉。这战打了3年多了，俄罗斯和欧盟之间的贸易完了，那热闹不比大国少，对吧？连石油天然气还在从俄罗斯买的。这个彭博社啊，他昨天发表一个文章，他那个观点就跟我非常类似。他说啊，最有效的制裁
裁，就是针对俄罗斯的能源工业的无人机袭击，包括俄罗斯的炼油厂、石油出口港口和石油运输管道。他说，因为严重依赖西方提供的零部件、软件，还有这个催化剂等等这些技术支持，乌克兰无人机对俄罗斯石油工业的打击产生了更大的效率。这个后者一旦遭到攻击，就是俄罗斯的这个炼油设施修复时间要比正常情况下长得多，甚至无法修复。虽然俄罗斯石油工业也在使用来自第三国的替代产品，但不管是质量还是耐用可靠性，都无法与原本使用的西方产品相比拟，对吧？那肯定是要效率差得多这个彭博社还说他说乌克兰对俄罗斯能源工业的并没有获得西方支持，也就是说欧盟和美国实际上他们并不支持乌克兰对俄罗斯炼油厂的打击，甚至那个维特科夫还找到了泽连斯基，建议泽连斯基不要打击俄罗斯的这些能源基础设施。所以到底是谁在帮俄罗斯这个彭博社还说他说如果乌克兰走得太远，也就是把俄罗斯的这些炼油厂、炼油设施，对吧？储油罐如果打击得太狠，这个彭博社说可能会造成全球能源价格上涨。那么全球的能源价格上涨就会导致美国和欧洲的这个叫通胀加剧，而美国和欧洲现在最防的，对吧？头最大的就是通胀，美国和欧洲都将通胀和经济增长视为优先考虑的问题。这个彭博社认为乌克兰如果继续对俄罗斯的这个炼油设施打击的话，有可能会招致美国和欧洲的反感，因为这会导致他们继续通胀加剧。所以我认为特朗普他这个2级制裁纯粹就是玩一个这个滑头为什么呢？也就是说，既然大家都认为你把俄罗斯的这个炼油能力，对吧？这个石油你给它炸了，那实际上就导致了这个全世界是不是这个石油产品供应减少了？供应减少就导致价格上涨、通胀。好，你不让大国和俄罗斯从俄罗斯，你不让大国不让印度从俄罗斯买石油天然气，那就有2个选择：一，俄罗斯的石油天然气卖不掉，对，这目的就是实际上就让俄罗斯的石油天然气卖不掉，没有买家，那对全世界来说是不是就是少了俄罗斯的这个产量？实际上就相当于俄罗斯的这个产量被炸掉了，不一个道理，炸掉了，那是不是会导致世界的这个石油和石油产品价格上涨，导致欧洲和美国通胀加剧？不是一个道理。你不让2个印度从俄罗斯买，那2个印度就得从沙特，对吧？澳大利亚甚至美国去买，他们的价格也得涨，还是加剧通胀。因为俄罗斯这一块少了，没了。如果俄罗斯通过另外一个国家还是把这油卖出，那就会导致这个油价没有上涨，通胀就没有那么严重。那你俄罗斯还不是卖出来了？所以说这个2级制裁这个路实际上是走不通，对吧？还是按照这个彭博社说的，还是要帮乌克兰，对吧？加大它打击俄罗斯炼油和产油的能力，降低乌克兰的这个打击成本，对吧？一天给它发3000架远程无人机，看俄罗斯招架的，然后对俄罗斯的石油限价，对吧？你可以卖，你们也可以买，但是每桶不超过45美金，对吧？甚至不超过42美金，总之给它限价，让俄罗斯越卖越穷。这个我们看一条消息9月14日，新闻日报报道说，乌克兰拒绝购买印度石油，乌克兰共和国最大的石油公司将停止购买印度产石油产品。乌克兰石油公司目前正在准备第2轮汽油、柴油和液化天然气采购招标，这些招标产品将于今年10月和第4季度交付。此次招标将不包括来自俄罗斯、白俄罗斯、伊朗和印度的能源资源。该乌克兰国有公司首次将印度列入不会购买石油产品的国家名单。投标申请必须注明原材料的原产国，对印度燃料的限制是由于印度是俄罗斯石油的最大买家之一。这个新闻说明什么？说明乌克兰它的这个石油公司这一轮招标才把印度给踢出去，才不买俄罗斯的油。你也就说明前面，对吧？这些乌克兰的公司还在买俄罗斯的油通过印度，对吧？那你说你天天不让2个印度买俄罗斯的油，扯吗？所以我一直说你欧盟，对吧？你北约，你先停止跟俄罗斯的生意，对吧？你再要求2个印度，你自己还在那跟着做着有来有往，滋滋有味的，然后你不让印度去买，对吧？你看乌克兰现在才开始断当然我想欧盟恐怕也快，欧盟肯定应该在，对吧？快的话今年年底，慢的话就彻底断了俄罗斯的这个石油天然气。这个特朗普自己就说他说他愿意对俄罗斯实施制裁，但欧洲必须采取与美国相称的，这是特朗普14号说的。他说欧洲还在从俄罗斯购买石油，而美国没买。欧洲目前实施的制裁不够强硬，必须将制裁力度提升到与美国方面相匹配的，也就是我们俩一起，对吧？我捅一刀，你也得捅一刀，别我捅一刀，你在那看着，那得罪俄罗斯的事或者得罪2个印度的事，你让我干，你们就在旁边围观，那不行，要干大家一起来，对吧？每个人上来扎一刀。当地时间15日俄罗斯联邦安全会议副主席梅德韦杰夫在社交媒体发文表示，如果乌克兰当局和北约国家在乌设立禁飞区，北约成员国击落俄罗斯无人机，这将意味着北约
与俄罗斯间的战争。现在就看北约有没有这个尿性，会不会被梅德韦杰夫这句话吓住。这个欧盟啊，这些国家确实啊，一个他们需要时间，第二个确实也比较软，对吧？马克龙说派兵派了1年半了，到现在八字还没一撇，人家司令官对吧？派兵神不知鬼不觉的，对吧？这个朝鲜部队在库尔斯克都打上了，这美西方才知道人狠话不多，说干就干，对吧？所以这个欧洲确实相对来说啊软弱了，对吧？希望不要被梅德韦杰夫啊这个醉酒之后的话吓到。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